那些天天在酒吧里面泡妞的海王哦，土豪富二代，他们手上带着劳驾日志，你真以为花几十个 W 入吗？今天晚上我在站西哦，约了个背包客，他在那里等我，带你们过去揭秘一下子，走。哥，我订的那个日志呢？罗马盘的哦，别拿错给我哦。罗马盘啊，这是哪个厂的？这个是肯定的。哦，这重量可以哦，这质感哇，这日历顺时顺跳的吧？对，顺时顺跳的这个。质感很不错啊，这种怎么出啊？这种啊，这个3235机芯哦。对啊，上手看一下。这个给你的话是26，哇，这质感可以啊。保多久给我的啊3年了。3年这有问题都可以找你哦。可以随时找。哇，这质感可以啊。有配上包装吗？准备成件套码，正数保卡小票都有。行，那你加个包装给我，再给我吧。好，行，可以。好。